分林县豆莲人口已经达到15%以上，人口老化问题严重。为着要提出有效照顾老人的政策，立法院最高顾问张丽生陪同分林县各级农会前往日本参访，专工前往东京都消极老人安养中心拜访，了解日本政府在老人安养照顾社区化的推动情形。こんにちは。お邪魔しています。はい、どうぞ。ワイカン。ここは住宅型有料で11部屋全部でありますから。でここでみんなでご飯食べるリビングです。日本甲台湾关系一向密切。在日本，老人人口已经达到25%。学者专家预估，2020年，日本的老人人口将会达到总人口数的30%。日本高龄人口增加速度是全世界上紧的。自日本政府积极推动老人照顾政策，予65岁以上老人都能得到很好的医疗照顾。ベッドに備え付けて，他说有这个紧急按钮，比如说晚上这个发生紧急状况的时候，他可以按钮跟医院一样，那首からぶら下げて，然后也可以戴在脖子上面。有不舒服的话就可以。可以。こういうのは台湾でもありますか？呼吸器で閉まるとこう手挟んだりとかするので、挟んだお年寄りは危ない。いや、非常に細かい。连这个事情都这么信心的。对，他就是怕关门的时候，如果速度很快的话，会被夹到手。这次行程是由对分林县相当有研究的东京外国语大学教授邵丽媛、政大亚太所所长蔡静佳博士、外交部驻亲日本翻译苏定东陪同，专工前往 JCL 集团旗下的东京都小池老人安养中心参访。JCL 集团在全日本经营20间安养中心，小规模多机能型居家介护，是日本安养中心普遍采用的模式。照顾模式依照老人身体状况分级，每一级收费金额不同。65岁以上民众有健保给付者，只需要支付一成的费用，让日本的老人能安心在安养中心就用。小池老人安养中心对着老人照顾非常用心，空间的配置甲一般大型病院相当相同，除了护理站。灶卡顶专门的设备，每间大房都是单人房规划，电器、电动医疗床、桌椅等设备拢总有，并且依照老人身体状况进行规划，有各种无同类型的便所和浴巾啊，让重度状况的老人也能透过吊挂设备，轻松享受一个泡澡的爽快。哇，真的不错。今天所参观的安养中心呢，是一个社区型的安养中心，而且让我们的这些前辈长者呢，就在就地的安养哦。那这个环境呢，是他熟悉的，而且是感觉非常亲切的。那整个的环境呢，哈，跟所有的来的这些啊乡亲呢，都是他们熟悉的人啊、事啊、物啊，哈。那有共同的故事可以聊天，那有共同的这些故事的背景哈。那我想哈，在这样的一个就近的安养中心呢，就像一个家的感觉。所以呢，哈，社区的安养哈，对我们
们来讲可以说是非常的重要，而且如果能够普及到哈每一个社区啊哈都能够哈有这有这样的一个安置的中心呐哈，包括啊长期的照护、短期的照护，还有日托中心，我相信呢哈，对于我们子女，他也非常愿意把长者然后把这些资深的前辈送到这里来，让他们哈啊能够每一天过得非常的快乐，而且非常的幸福，而且他们整个的生活机能呢也能够在这里哈啊得到适当的一个发挥。此行参访日本小池安养中心，位于东京都江户川区，在东京都是属于收入较低地区，但日本政府健保制度健全，予符合资格65岁以上老人应充分享有完善的照顾，尤其老人应就近伫社区安养，这种方式不但能解决人口老化所带来的老人照顾问题，也能让老人生活了更加有尊严，非常值得台湾参考。いやいやいや、本当にお世話になりまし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